给小伙伴看一下，安不安逸？好安逸。刘春，你说的上次我就挖这儿根那杆又长起来没有哦？啥子哦妈？你又想去挖这儿根挖去卖呀？这次就不整去卖了。我说挖点这儿根回来嘛，整个你拿手的这儿根烤鱼嘛。将就你要求你啊，送了条鱼来，我喂到缸子头的，就等你回来弄来吃了。要的啊，春天就是吃野菜的季节，挖点这儿根回来整个烤鱼嘛，这儿根都可以灌爆。这里头的草头硬是比窝头大深，硬是长得太好了。这儿根怕是有云贵川、重庆人吃，其他地方也送哪不吃。好多小伙伴的话吃了过这儿根，就感觉是那种鱼腥味。但是好不好吃，先不说哈，现在春天出门挖野菜就是过瘾。妈，那草草就不扯了嘛，我想去把这儿根弄挖回来噻。要的呀。啊，主要是那个鱼喂的刚才喂久了，它怕死哎。走吧。这一块田才是，全部都是这儿根。挨着挖个吗？挨着挖一根都没放过。哇，那个的米全部都是，好安逸哦。哎呀，不起，这儿根长得好好哟，完全这个草头都扎起的，你看。草草也好，这儿根也好，嘎。啊，要是我有时间的话，我完全挨着的能挖了回去。1、2、3，哇！你看这些根根，看到，这就是这儿根根。哎呀，这草头种了好多年了，这一盆全是这儿根。就是这种是野生的，多年都没人挖的，你看，太好了吧？这儿根这种东西啊。不挖就算了，一挖的话就收不到长活，越挖越过瘾。我越挖我就越不想走，我跟你讲，只要来挖了就不想把它放过。你看，又粗又胖，我这儿根啦，又嫩呀，妈脸才好好，天哪，好安逸嘛，嘎，你看，所以讲我就是每次来挖的那个挖头我就不想走。这种这儿根就是挖的时候不好挖，但你看清清的就洗干净了，白生生的。哇，闻起来话香得很。看到我这儿根洗了之后，都根根白生生的，好安逸。来，鱼给你杀好了，这种整法好难得整哟。那是可以的嘛，这种烤鱼就要从背上开。不得不说，这次大根大整的鱼还打得干净，这个技术还可以嘛。这腌过的鱼，看它撒一层这个红烧粉。现在就把这个鱼下去，拿炸一遍。哎呀，现在就把这洗好的这儿根。直接垫到这个锅底下，多来的。给姐妹看一下，今天我炸这个鱼好成功，先把它放到这个上面。今天吃这儿根烤鱼哈，翠儿跟大家分享一包烤鱼调料，它有2个口味，一个是蒜蓉味，一个是香辣味，29.8块，到时候3袋，这个价格也是很实惠的。平时在家里面做哈，不需要准备任何调料，就这样子一包，把它炒香就可以了。直接把这一整袋烤鱼调料倒下去炒香。好，炒一炒就是这种红油香辣味，自己准备点蒜、泡子2泡，还要点小米辣。这样子炒出来的烤鱼调的话，就是川味十足，香辣的，而且很正宗。现在就直接就加水，现在就把自己想吃的配菜要倒下去。现在把那个烤鱼调的汤直接来了淋上去就可以了。哇，色香味俱全。最后再来一把灵魂的小葱花儿。今天的香辣烤鱼就做好了，满满的一大盆，够我们一家人吃了。回来尝一下今天这个烤鱼哈，看做成功没有？哎呀，下面全是这儿根。哇，我先来吃坨鱼。看它都成功了呀。这个味道太香了。我捏一大块。因为我炸那个鱼是炸成功了的，有那个烤鱼调料是香辣味的，也特别好吃，特别符合我们川渝的口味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可以吧？再来整一坨。哎呀，看一下这个那个鱼香不香？你们就说呀，好安逸，真是火。你说的这儿根再好吃，再好吃的第一块还是都是按照鱼的脸的。鱼掐了再掐这儿根的嘛。那个表面皮子哈，一定要炸这种酥脆的，它吃起来才香。而且这个咸淡辣度它也是适中的，是不是嘛？合适的。对，来往那儿，尝一下。你是不得说假话的，好不好吃？我弄都还没吃完，结果捏起来。我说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，我记住了你啊。现在这个这儿根，做这种的话，其实稍微捞着都还不错。有反应嘎。